好了好了，可以了。你要讲一些你的你心中的想法啊，什么哦，好紧张哦，这个捏好紧，这个好紧，什么之类的。啊，快讲话。有点干，有点干。好，有点干，这样子哦。啊，破皮了，破皮了，太干了。破皮了，尴尬就破皮了。所以你是第一次拆礼物吗？没错。好的。怎么还有一层哦？对，就是这一种。哎，很棒哎，这是什么？什么？为什么会有张照片？在干嘛？我知道嘛，坐在椅子那边嘛。对啊，椅子那边嘛。啊，他有坐在蘑菇上面的感觉吗？有有有有有，好帅哦！因为我没有加到。这什么啊？哇，那好强啊！你们有没有啊？拜托，怎么可能会有？快呛虾一下，呛虾一下。哎 ，Demi， 你们的毕业礼物呢 ？Demi， 你们毕业礼物不要折起来，不要折啊！我还不知道这什么哎。打开，打开，干嘛用的？哎，我们班，我们这一家的礼物每年都独步全球。对啊，独步全球啊，有没有？对，没什么大不了的啦。学弟看到哦，学弟看到哦。我们在去年是酒瓶，然后还有一年是什么抱枕什么的。是什么？哎。放卫生棉的，这很棒哎！真的可以放很多卫生棉。我那个来的时候可以放很多东西，它可以放很多卫生棉。可以用两个月，里面还有点凉哎，每天来都可以。帅气，化妆包，帅气，帅气，煞气哎！他还帮你 SF 的那个账号刻在，真的很像哎！你怎么知道 SF 的账号就是全猫狗哎？全猫狗，真的很棒哎，不错啊！为什么这张照片那么丑？这是谁？金州，金州学弟，哇，这开箱啊，开箱开箱，好丑，这是谁？完全看不出来，是你吧？真姐啊，怎么老板姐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你这两个，我觉得抱着最小，地上都比老板姐还好看呢。哎，我这礼物太小了。刚刚我知道，又现在讲的是谁？哎，这个太好认了，你翻过来。那太好认了，好呀，没错啊，谢谢大家，我跟你的，谢谢大家，好好好，我要现在猜啊，好啊。